啊，这边这是蔡英文，做是作业员嘛。 刑警手上拿着一张签赌单，在2016大选前破获，赌盘瞄准的是立委跟总统选举，尤其是县市长对决的 PK 战，赌风更盛行。郑文灿当选。上一届选前，郑文灿民调大输20几%，开票当天跌破眼镜，逆转胜，倒赢3个百分点。组头笑了，数钱数不完，这次组头还想捞一笔，锁定基战区。新北已经从7月赌侯友宜让苏贞昌12万票，到8月下旬下修为让8万票，到了现在再次修正，侯友宜只赢苏贞昌5到6万票，苏贞昌选情看涨。赔率的部分拉近的话，是不是感觉上好像选情就变得紧绷，甚至引发大家对于投注的这样一个热衷的程度？选情越是激烈，赌客为了赢越会帮忙拉票；选情不够激烈，也可以自己制造紧张氛围。做出来结果，我赢了1%。 这个出来，没有人会怀疑。绿营铁票仓陈其迈居然被放风声，民调出现死亡交叉，事后被抓包，没这份民调。但地方人士脑海立刻闪过，这下赌盘笑了。而在台中近期几份民调，卢秀燕小赢林佳龙，两人5-5坡，选情焦灼，却是和绿营内部民调林佳龙小赢6个百分点截然不同。原先大家越预期越不可能的，那如果他后来整个翻盘的话，那当然对于这个赌客来讲是大赢啊。 地下赌盘敏锐观察选情波动，不过究竟是真的打成平盘，还是刻意操作，就跟民调起伏仅供参考一样。地下赌盘也是虚虚实实。3立新闻林松斌、许桂雅台北报道。